安装我们的气动膏体灌装机。我先介绍一下我们打开箱子机器的配件。首先，灌装机电源线一条，空气过滤器二连件一个，51的卡骨一个，63的卡骨一个，密封圈，脚踏开关，出罩总成，两个 M5 的螺丝。M5 的内六角扳手，还有一个料斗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教大家安装。首先，我们先安装出料总成。出料总成的密封片放在这里。这个是出料总成放在这里。卡骨卡起来。出料总成，卡骨上紧。出料总成安装完毕，清洗的时候也是这样拆装的。下来，第二步安装料斗，料斗密封圈放在上面，料斗放在上面。然后我们料斗的卡骨也是快装卡骨。好，料斗安装完毕。第三步，安装脚踏开关。脚踏开关安装完毕。第四步，安装二连件，空气二连件。空气二连件，我们这个二连件有两头，一头这里有个手拉阀开关，这头是短的，这头连机器，长的这头连我们进气。这边插在机器上面，然后放在这里，这里有两个螺丝孔，然后我们用 M5 的扳手把这个二连件固定起来。螺丝上紧，好，二连件安装完毕。电源安装，电源插头一头插机器，插在这里，一头插板。第三步，连接气源，气源外面空压机拉过来的，这是气源，插在机器上，气源开，机器气源开，然后我把机器调一个方向，我们看一下气源比气压表。首先调气压表，新的这个是气压表是归零的。我们首先把这个黑色往上，这里有个加号一个减号，往加号的方向旋转，把气压一般调到三，调到四到五之间，不能太高了，四到五之间最为合适。然后气压调整完毕，然后我们把机器调整。介绍一下，我们这个保险是安装在这个位置的。假如说保险有问题，哪一个螺丝都把它撬出来。这里面有两个保险，下面那个有一个是有用的，有个是备用的。备用的是把它换上去就 OK 的。然后保险装在上面。好，停。机器已经安装完毕。我们安装完毕的机器现在是这个样子：出料总成、料斗、脚踏开关，还有这边。电源插头，还有我们的空气二连件，手柄。好，现在我开始教大家来操作调试。打开电源开关，手动、自动开关、急停开关。急停开关手动，我们现在手动按一下脚踩开关，继续操作一次。自动机器会反复不停的运转，然后我们按一下急停，整台机器停止工作，再要工作的话，急停，顺箭头的方向扭一下打开。好，我现在开始
教大家，我开始现在开始添加物料，这是我们事先准备的物料，我们测试机器用的水加在料头里面。然后我们开始尝试第一次灌装，我们第一次灌装这里有个秤，把瓶子称一下多少，重量除掉，清零，然后我们。这台灌装机是500毫升的，我们要灌装500毫升。这里是调灌装量的手柄。这里有两个磁性开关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。这个磁性开关是固定的，这磁性开关可以移动的。移动这个磁性开关，它两个之间的位置，它的灌装量大小会有变化。我们500毫升，这台机器本来就是500毫升的，我们把它调到最低。可坐标，这个可坐标嘛。好，我们现在调到最低，最低的话还没到底，最低。好，我们现在调到最低，这里还有个刻度表。假如我们调好的话，比如说这个刻度记好以后，摇到这个位置就是差不多了，就是这样的数字了。然后我们再尝试一下，500克，500克，然后我们再调小的灌装量，摇这个。两个越近越小，第一次要称一下，以后的话记这里刻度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灌装量就小了，我们现在380克，380克，很准的，一次就成。好，然后我教大家自动，我们现在是手动，你们听到没？自动，自动就是说一瓶灌好了以后，第二瓶循环灌，连续灌装，第一瓶灌装了，然后再灌装，然后自动调间隙时间，调这个，把这个电压缩的越小，等一下两个相差的时间会越长，你看，间隔时间就长了。不用机器了，我继续关掉。好，现在我们机器已经介绍完成，我再讲一下机器的清洗。快装接头，全部拆掉以后，清洗钢筒的话，把这个转阀转过去，这两个四个螺丝一拆，钢筒拉出来，然后钢筒可以就清洗了。